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科技圈儿。小编相信有很多朋友都非常喜欢手工艺术，而对于这些有着手工艺术基础或是非常熟练的人来说，他们总能利用手中的材料技术做出很多神奇的东西。而下面小编为大家带来的绝对是一个技术活儿。我们可以看到下面的这艘纯木质手工打造的小船模型，而这并不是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神奇之处。真正让人感到神奇的是，这么大一艘木船竟然被放在了瓶子中，那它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呢？我们可以看到，他事先准备了一个瓶子，而这个瓶子的大小只能刚好放下这艘木船。而看到这里，相信很多朋友都感到好奇，他是怎么把木船从这么小的瓶口放进去的呢？其实很简单，那直接把木船拆成一个小块，将这些被拆开的零件在瓶子内重新组装起来。虽然说简单，但确实是一个非常耗时的步骤。不过这也是他能够将这艘木船放进去的唯一方法，是不是非常的聪明？想看更多科技喜剧创意类视频，请关注我们，下期再见。